传统的缩模方式，必须将一个个商品进行封口后，剪去多余边缘，再用热风枪慢慢加热缩模。这种方式不但速度慢、没有效率，且受热不均，效果差。全自动缩模包装机使用220V 电压，打开电源，调整温度，预热5分钟，搭配 L 型切封机，1秒封口切膜，然后直接放入缩模机即完成作业。过程中还可从玻璃窗口查看是否出现异常情况。上下石英管均匀加热，可一次放入大量商品进行处理，只需要短短几秒，便能自动完成批量缩模，且缩模完成的效果好。如有破模或未完全紧缩，也可调节温度或速度，来达到最完美缩模效果。